一手无上秘术，朕的长生桥已经断了。长靖，从这一刻起，我赋予你监国之权。若有人借机兴风作浪，一经发现，杀无赦。那么娘娘她，我亲手处置。如今的白玉镜，想要斩杀上武境的修士，则是痴人说梦。说不定阿良出现的这么巧合，都是有人暗中传递了消息。出此百家中，肯定有人不希望大黎顺风顺水，吞并整座宝瓶州。好一个千年未有的大征之势，乱世格局。剑呢？我的剑呢？不是还剩下6把飞剑吗？为什么一点也感知不到了？6把飞剑已经被那个阿良全部抢走了。飞剑没了就没了，天塌不下来。没了就没了？你怎么能说得这么轻巧？这12把飞剑，对大黎日后南下有着不言而喻的。对于一国君主而言，不要怕天大的麻烦，只要能够解决，就意味着你的王朝会变得更强。如果无法解决，就说明你治理江山的本事还不够。眼下这道大坎儿，我和大黎都没能跨过去，很遗憾，但是我不后悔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愈发证明，我一手订立的大黎国策是对的。山上之人，无论善恶，都需要被关进一座笼子。他们做神仙求长生，大黎绝不干涉。但一座王朝必须有其底线，至少要让那些山上的神仙在某种规矩之内行事。我要让我大黎有底气和本事，为神仙眼中的蝼蚁般的百姓讨回该有的公道。虽然现在能讨回来的公道很小，就这么大一点儿，可是比起那些给山上神仙们为奴为婢的王朝国家，已经是天壤之别了。但我希望以后可以更大，我大黎可以站着死，绝不跪着活。如果这一点都做不到，怎么能马蹄南下，一统宝瓶州？你记住，人自欺则天欺之，人自强则天与之。所以说，我们大黎选择的这条路任重道远，你不要气馁。在10年或15年之后，你依旧可以亲近你的叔叔宋长锦，但绝对不要心生依赖。你只有比他强，他才会认可你。还有，你在意的那个陈平安比谁都能记仇，他只是从小吃了太多的苦，学会了隐忍。这种人成为了敌人，才是真正的心腹大患。趁着那人刚刚飞升，暂时肯定不会返回人间。要不我们一鼓作气，斩草除根，除掉这个心头大患。不行，万一那人以后回来，大黎真就亡国了。我此生真正的志向是与整个天下的山上神仙讲一讲山下的规矩。如今看来，毕生的心血付诸东流，无声无息。爹，千里之行，始于足下。以后3餐要准时吃。崔国师，这场无妄之灾，我该怎么办？等死。你在胡说什么？运气好的话，等个半死。那你崔禅能好到哪儿去？你一开始就认识那个什么阿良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为了讨好他，故意打开京城大门，任由他一路杀到那座白玉京之前。你这是死罪，死一次都不够的死罪。
如果我不撤去京城大阵，白玉京之前肯定要死人。我是一个跌倒过很多次的可怜人，吃得住头。但娘娘你不一样，如今宋牧已经失去了利用价值，所以估计你巴不得那小子早死早超生啊。可是怎么睁眼说瞎话呢？那把原本用来坐镇白玉京13楼的飞剑符箓，被赠予了你的心腹大将，有望跻身上武境的杨花。但陛下又下谕旨敕令，让他走上了江水神明的长生断桥不归路。怀璧其罪。等于断了娘娘你的左膀右臂。你是说，陛下在敲打提醒我？娘娘果然秀外慧中，不妨想一想咱们大理5岳正神的下场。大理此前欲将披云山破格升为北岳，一夜之间山河洗牌的局势变得暗流涌动。不过很凑巧，大理出现了一个胆敢斩杀2名宗师死士的外乡人，所以陛下意外地收回了成命，以此稳定5位正神的军心，让他们与大理荣辱与共。虽然终局尽输，但陛下终究达成了一些东西。君主任用臣子，有些时候不妨用一用那些犯过错、吃过打的人，甚至可以重用，因为吃过痛、长过记性，就会格外听话。那崔国师觉得，陛下为何敲打我？你费尽心机让宋吉新成为白玉京的主人，获得12品飞剑的认可，看似是娘娘对儿子的补偿，其实没那么简单。一座王朝始终需要2件东西：垫脚石和栋梁柱。宋玉章虽然是前者，也确实该死，但娘娘私藏他的头颅，却是越过了陛下的底线。至于你为何要将长子宋牧作为弟弟宋和的垫脚石，我不感兴趣。你只需要知道，想与我崔禅结盟，就不要做蠢事。崔禅，崔国师，下不为例。当年与你说过的事不过3，你要珍惜。至于你，宋正纯说了，让你去长春宫结毛修行，跻身上武境方可回京。在此期间，你掌管的竹叶亭将转交给崔国师。谢陛下隆恩。宋和要留在养心房继续读书。你若是觉得山上孤寂，就带着宋牧去长春宫修行，一切由你自己决定。杀人不过头点地，诛心之痛万万年。崔禅，你这个人真可怕。可怕吗？如今的我，连我自己都已经看不清了。今天在学塾读书多不多呀？少说点风凉话。看来你们先生切断了你与崔禅之间的神魂联系，是个不错的选择。我的神魂被困在这具躯体中也就算了，还必须天天认错念书，我就不该来这破地方，还动天伏地的。他娘的，这地方根本就是我崔禅的倒霉地。不错，总算是有了点少年模样。不错个屁呀！天天罚我读那几本破烂书，还要我给那个姓陈的当学生。哎，我跟他陈明安能学什么呀？烧菜烧炭呢？不是老头子，你咋想的呀？你要是敢出现，我这次保证骂你是狗血淋头。少年侠气，英雄胆色。那我可没指名道姓，这还能听到？那可说不定。
毕竟你曾经是他的首徒，感情深呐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哎，有人又要读书喽。是不是你故意泄密，将我的话传给了老头子？没你这么欺负人的！我就不读，我怎么都不会读。天地有正气，杂然不流行。下则为和月，上则为日星。一定要这么记仇吗？当然。抱拳买醉。这大风大浪的有啥看的？真是没见过世面的穷酸秀才。让我逗逗你。哎，老爷子。那你觉得咱们大理的风光咋样啊？很好，很好，人杰地灵。那咱们大理国师的骑术是不是很高啊？很高，很高。那大理是不是北方最强的？最强，最强。看来老爷子是个大人物啊！哎，要不要去尝尝那画舫花酒啊？贵不贵啊？哎呦，可以说是花钱如流水的销金窟。哦，等我上岸，我找我新收的弟子借去，他可有钱啊！老爷子，我跟你开玩笑呢。你这人脾气太好了点儿，哪有你这么好说话的？哎，真想喝酒，我带你去喝自酿土生，便宜又地道。对了，你可曾听说过山崖书院的齐先生？啊？不曾听说。大理是有点不一样啊。我曾经途经一座只有2个边族的边境小烽燧，结果有仙人落下讨要吃食。要是换成别的国家，那还不得跪下磕头，双手奉上啊？可他俩是挺直腰杆跟仙人说话的。嘿，感情老爷子你还看见过神仙呢？哎，那些个外乡游客都说我们冲淡江下边有水鬼河婆什么的，可我乘船30年了，一次也没见着过古怪玩意儿。口言善，身行恶，活妖女。口不能言，身能行之，活企业。希望你能够坚守本心，向善而行。哇，这边更好看！凭什么不让我们进去？你就不想知道，为什么阿良收我走的不是你那条武夫之路，而是追求大道的炼气士之路？想知道，但没好意思问。你也不好奇阿良那只银色小葫芦的厉害？连他都说世间少有，应该很珍贵了。那你知不知道，你当初错过了多大的机缘？我体魄最差，如今已经能跟上你的脚步了，就是因为那葫芦里的酒，你没看出来？何时行路，何时休息，我心里都有数。我们的路还长，不光是你，我希望大家以后都不用那么吃苦。哦，原来你早就看出来了，阿良就这么走了，朱鲁朱河也走了，忽然之间冷清了不少。如果朱鲁还是这样的性子，总有一天他爹真会被他害死。为什么明明有这么好的爹，却不知道珍惜？你以为世上每个爹娘都很好吗？别人不管，我的爹娘就很好。不过天底下的父母不是简简单单一句天下父母心可以一概而论的。陈平安，你可不敢分心啊，下刀慢一点。我尽力，以后你也能像阿良那样飞来飞去，不牢固一点，怕是飞不了几天。找死！敢欺负我家少爷！我家小白根本就没有碰他。陈平安，先别哭，具体怎么回事？你们家贱畜伤到我儿子了，怎么回事？刘怀，是我没管好小白，对不起啊。但是他主动惹小白的，还刺伤了小白的皮子。
小白根本就没有伤害他，没伤到就没事了。等真伤到那还了得？你们所有人在一起都不够赔的。让你父母出来说话。所有事情，我可以做主。屁大点孩子，好大的口气！我家小白乖得很，不许你们乱泼脏水。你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好好说一遍。小贱种，我儿子也是你能好吃的。你去打死那条畜生，丢入江中。至于这丫头，伶牙俐齿的，留她一命，给我家月儿当贴身丫鬟。小白不能死，不能死！你们打我骂我都没有关系，我跟他们认错。认个屁的错！你现在已经没有任何错了。杀驴！滚开！老子可是3境大宗师。别说我欺负孩子，好怪就怪你自己找死！匪人如此，丧心病狂啊！马景素，你快点亮出你官家身份呐！给我弄死这个贱种！你放肆！本官是这条绣华江尽头的宛平县令，我要治你的重罪，让你吃牢饭！只要是个人，到了懂事的岁数，就要讲道理。少年，先生，老夫劝你一句，适可而止。老先生，我只是要一个道歉。休想！到了宛平县辖境，本官要让你这个匪徒见识一下我们大理的律法。你好像觉得自己的拳头比我的灵虚剑更能讲道理呀？那咱们的道理不太一样。灵虚剑，出！救命！救命！我不会游泳。王先生，你活了这么大一把年纪，道理都学到狗身上去了吗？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是本官错了，少侠饶命啊！对不起，陈平安。你该说的对不起早就说了。我们今后去大隋的路上，还是像今天这样，不惹麻烦。但麻烦找上门了，绝对别怕麻烦。做不做得到，刘汉？我可以的。陈平安，你打架好生猛啊！要不然以后我也叫你小师叔吧。以后再说。如果以后真遇上了拼命也打不过的对手，那就赶紧认错认怂，不丢人。活着比什么都要紧。小师叔这件事不行的。我觉得可以行。我反正听未来小师叔的。小师叔，簪子，你头上的簪子不见了。上船之前明明还在的。簪子就这么没了，不找找？估计是有人拿走呢。没关系，上面那8个字才是真正的道理，我已经记在心里了。等我以后给自己做一只，刻上一样的字。善。能否殊途同归？走走再看。小师叔，你是不是有心事啊？我就是想到了一件事情，
小师叔，你说出来听听。我刚才就是想，要不要也跟你们一起学学书上的学问？我怕以后跟人讲道理，事后万一发现自己是错的，该怎么办？你和阿良打架都那么厉害，还讲啥子道理呢？我也觉得不用事事讲理，人各有路，我们坚守本心即可。小师叔，你别急，我觉得这件事情很大，我必须要认真对待，仔细思考。其实我是有私心的。每当我与人对敌的时候，只要觉得自己的道理是对的，那么我心底就像有人不断在告诉我，你这次出拳会很快，而且我下一次出拳一定可以更快。不管是谁站在我面前，我陈平安都可以出这拳。我怎么觉得有点像齐先生讲述圣贤大道的时候？我真是瞎了眼了，找了个没骨气的男人，自己婆娘被人打了也放不出个屁来，人都被欺负成这样了，干脆我给你李二当爹算了。不愧是我李二的崽儿，爹要连夜出山一趟，跟你娘亲说一声，我很快就回家。我也只记得那一天，什么都怕的窝囊废老爹，很像桃叶乡那边的富贵老爷。哎，陈平安，我们以后回到小镇，请你去我家做客。你爹娘和你姐姐不都已经离开小镇了吗？哎，别哭别哭，你爹不是答应过你，只要真正成了读书人，他就会来探望你的。可是我一读书就喜欢偷懒犯困，我怕我当不了读书人，爹娘就再也不要我了。别胡说，你爹娘如果不心疼你，还会送你去学书念书吗？可是我家穷，买不起牛。你现在还穷？那本断水大牙也值10两银子呢。我还有头驴呢。小师叔，你的问题道理的对错，我想明白一点点了，要不要听听看？我要讲仁义道德、乡俗规矩、王朝律法，分别对应君子贤人、市井百姓、违禁坏人。君子贤人，读书越多，道理越大。但是道德一物过于高虚，终究只能律己。一般百姓只需遵守乡俗规矩即可，而王朝律法则是用来约束坏人的一条准绳，而且是最低的那根绳子。那是法家，法必从如来。天下人间各有各的规矩，相安无事，世道清明，天下太平。君王垂拱而治，从而圣人死，大道直。这又是道家。一法通万法通，天底下最根本的道理必然是一致的。阿良也说过，世间道理无经生而气薄载，需要自己找到那个因。为何会吹灭我的灯呢？难道又有读书人闯入我的山里了？